希望大家不要带以有色眼光来看待同性恋。同性恋和异性恋者在行为和性格上并没有差别，仅仅是爱恋的对象有所不同。在这个文明的时代，事事要求白纸黑字，提出天赋人权的启蒙思想家洛克就表示道，法律的目的不是废除和限制自由，而是保护和扩大自由。因此，值得让大家深思的是，我国同性恋婚姻到底应不应该合法化呢？今天双方都必须认真看待同性婚姻合法化的重要性和意义。我国把同性婚姻写入婚姻法，就能够保障他们所获得和异性婚姻同相等的权利。要让本赛事更有意义，双方应达成的共识有以下几点：第一，马来西亚现存的回教法律告诉大家，同性婚姻不符合回教的教义。但我国并不是以回教法律来治理的国家，回教法律仅仅适用于回教徒身上。因此，我方今天所赞成的同性婚姻合法化，只涵盖非回教徒身上。第二，人民对同性恋接不接纳，不会影响同性恋是否存在。即使人民无法认同同性恋的现象依然存在，因此双方不应讨论同性恋是否有符合道德的能力。第三，同性婚姻合法化并不代表我方鼓吹和倡导同性恋。美国心理学家表示，人类不能选择要当同性恋或者是异性恋，因此性取向能够被改变的几率是少之又少的，即同性婚姻合法化后也不会增加同性恋者的数量。我方认为同性婚姻应该合法化的原因，能够通过两个角度来剖析，即意义层面及现实层面。我国同性婚姻合法化是互惠互害的，在保障同性恋者的人权同时，也不会造成他人利益的受损。我国人民都有选择自己生存方式的自由和平等享有宪法和法律赋予人人公平的权利。我国宪法第8之1函表示，人人在法律下皆平等，并在法律下受到平等的保护。当我们提倡公平民主时，为何现今却只是因为性取向的不同，就限制同性恋不应该拥有和人人一样的权利呢？当异性恋被赋予通婚的资格，从而获得婚姻的保障和利益时，对方怎么能因为性取向的不同，就毫不犹豫地粉碎了今天同性恋者渴望拥有家庭的美梦？没有正式法律条文保护的同性伴侣，并不能够享有和异性婚姻一样的法律保障，例如不能自动享有遗产的继承权以及医疗服务的保障等等的权利。相反的，当同性婚姻被合法化后，是给予同性伴侣应该有的人权，就像现今一般的夫妇一样。如果一方已经结婚，就能够获得个人所得税的伴侣回扣；又或者万一感情出现问题，或者是出现不忠的状态，一般夫妇能够通过法律的途径获得合理的补偿。同性恋者为何就不能够呢？今天把同性婚姻合法化，并没有剥夺他人的利益，也不会对社会造成任何冲击，只是仅仅复还同性恋者该有的基本人权而已。让我们不再以自身的价值观对同性恋者抱以有色眼光，让对同性恋者追求自由的权利加以否定。愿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谢谢。现在我们有请百方2辩上场质询，时间为2分钟。谢谢主席，大家好，张辩你好。前方刚刚是不是告诉我们说有问题，所以就是要合法化，是吗？我没有这么说。我们有这么说过，可是这样告诉我们，因为现在他们不能够被接受，所以我们要合法化，对吗？我也没有这么说。并没有这么说过。那想请问对方，谢谢您。歧视同性恋的问题要不要去正视呢？今天歧视是个人因素和同性婚姻合法化没有必然性。我们看到歧视同性恋的问题，已经导致同性恋者不能够被大家用同样的眼光来对待的时候呢，同性恋者谢谢您的紧张，也请问我还没有问您问题呢。
所以我们看到就是根属性不在同性恋没有被合法化，而是在于今天偏见的问题还是没有被解决，所以问题的根属性都没有交代清楚。这样请问对方，你当初告诉我们合法化之后呢，就可以保障同性恋的这个基本权利？对啊。那你是不是告诉我们说，要让他们在法律上跟婚姻上都受到一定的保障？是受到和异性婚姻同样的保障。一定的保障。可是就没有了解土地跟民事法吗？对方没有，请你解释。没有，好，我解释。所以我们看到土地跟民事法是可以通过协议跟合约来约束及保障权益，所以我们看到这也是可以同样的保障到同性恋者的人权。所以第二点也是不能成立的。好，谢谢您，谢谢。再我们看下一个问题，请问对方，你当初告诉我们说，起事过后就必然不会，就是合法化之后就必然不会有起事。我方也没有这么说过，但是没有。我想问您，是不是告诉我们说，合法化之后一定保证不会再让同性恋者不会被受到一样的眼光？应该要通过教育后，我们要的不是立竿见影，是循序渐进。要用教育来让他们合法化。可是我们看到什么？合法化之后，人民还是对同性恋者有异样的眼光，然后让他们在走到大街的时候都会被人家歧视。谢谢您，好，可以。今天人们对同性恋者有歧视，是他们的问题，不在于。所以看到同性恋没有被合法化是不能的。谢谢。谢谢。谢谢正方一辩和反方2辩。接下来我们有请反方一辩申论，时间为4分钟，有请。谢谢大家好。首先我先指出对方刚才放下的几个关键性错误。该对方一开始告诉我说，同性恋如果将同性婚姻合法化，就可以保障同性恋的权利。同时，现在同性恋还没有办法跟异性恋拥有同样的权利。可是我看到现今有土地法、有民事法，可以通过合约、通过协议来帮他们争取到与异性恋相同的权利。为什么对方还告诉我说不能争取到呢？对方刚才说我们国家不是以回教来治理的，所以呢，以回教来说不能使同性婚姻合法化，这个论点不能成立。可是我看到马来西亚虽然不是回教国，可是我们马来西亚的国教，我们国家主要的宗教是回教，所以我们应该要根据回教这个宗教隔膜，我们来看看这个辩题，才可以真正论证他方立场。对方说，人们不能再用异样眼光来看待同性恋，不能再戴着有色眼镜来看待同性恋。可是对方没有交代到底是怎样才可以让人们不再戴着有色眼光看待同性恋，不再歧视同性恋。对方从头到尾都没有交代到。接下来我将剖析辩题中的几个关键性字眼。同性婚姻是由同性所组成的婚姻关系，而合法化指的就是受到法律的承认和认可。现在的社会拥有越来越多同性恋，而歧视同性恋的人士也在相对的增加。因此，我们必须探讨何者能够更好的解决歧视问题。我方认为，要更有效的解决这种问题呢，就必须传达社会对同性恋的认识与了解，并让他们慢慢的去接受同性恋，并不再歧视同性恋，这才是同性恋最需要的。我方认为，同性婚姻不应该合法化，原因有2。第一，同性婚姻合法化不符合国情。我方认为落实合法化是不现实的，因为大马是一个以回教作为国教的国家。在2010年1月3日，《先锋报》在报道中提到“阿拉”这2个字，结果引起了上百名民众的恐慌。对不起，我刚才说到了2个关键字，现场应该没有前方报记者吧？大家看，2个字就引起那么大的恐慌，2个字就引起上百人的抗议。倘若我们将同性婚姻合法化，就会导致国内回教徒的激励反弹，也会激发回教徒和非回教徒之间的矛盾。大家想想看，2个字导致100个人上街示威，如果这变成同性婚姻这4个字，100个字后面再加多2个0，变1万个人上街示威，这是多么壮观的画面啊！因此，同性婚姻合法化根本不符合我国的宗教国情，合法化了只会衍生出更多不必要的问题，影响我们国家发展。第2，为了保障同性恋的人权，我方提倡用教育来让大家不再歧视同性恋。比如说，我们可以通过一些比较软性的媒介，例如教育、媒体或讲座的方式，让同性恋者获得应有的尊重，保障他们的基本人权。人民不接受同性恋的原因，主要是因为道德伦理、传统观念、个人思想以及宗教保守的观念。
这种种的问题都是合法化没有办法去解决的。合法化不能够根除性的解决歧视问题，因为即使合法化，人们也不能够认同事情的价值。就好比如说吸烟、喝酒、色情行业都是合法化的，可是现在还是很多人去歧视，甚至不认同这种行为。若我们像对方所说的，将同性婚姻合法化，换来的就是导致人民不满。现在人民仍存有保守思想，因为法律是强制性的，所以根本没有办法让人们彻彻底底的举手赞成，更别说是让同性恋不再受歧视了。反观，如果我们实行教育方针，教导人民去接受同性恋，不再歧视同性恋，同性恋歧视问题就可以被彻底的被根治。因为教育的方式不是强制性，它可以灌输人们正确的观念，不再歧视同性恋，所以更能让大众接受。加上只要人民接受同性恋，这尺度并不过分，也没有违反婚姻理念。人们不再歧视同性恋，同性关系者就可以过着让人尊重、幸福快乐的日子，免受世俗异样的眼光。因此，我方坚决认为，我同性婚姻不应该合法化。谢谢。现在我们有请正方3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好，谢谢主席，大家早上好。彪哥你好，你好，我好，大家好。好，再来呢，想请教彪哥，知不知道这个云顶赌场是被合法化的呢？知道。那请问了，这个云顶合法化也是不是很多人不认同赌这个行为呢？有没有人不认同？有人认同，有人乐在其中。好的，有人不认同嘛？所以同样的道理，今天有人我没有说不认同。哦，对不对？你在该稿件上，我刚才是说吸毒那些不良的行为是很多人不认同。对。好的，赌也是一个不良行为嘛，所以今天代表有人不认同这种同性恋的时候，并不会影响他们同性恋婚姻之间的合法化。谢谢，歧视同性恋，合法化也会带来幸福。好的，谢谢。那请问了，今天这么多人不满这个赌博的行为时候，依然可以合法化，为什么这么多人歧视同性恋的时候，却会影响到我不让这同性婚姻合法化呢？就是因为歧视的时候，对方你还没有让我回答哦。下面可以回答吗？好，可以的。就是因为现在合法化过后，还是很多人不赞同，所以合法化根本不能根治这些问题。我请教你一个基本问题：被歧视的人有没有人权呢？有。所以他们一样被歧视的时候，为什么他们就不能享有和平等人一样的结婚权利呢？对方他们是受不到别人的尊重啊。所以他们得不到尊重的时候，合法化并不会影响任何东西。可是合法化还不能改变人心态。今年第2个层面是不是告诉我方说，你提倡教育、讲座等等方法，也能够让这个同性恋的婚姻的这个得到保障呢？是人们可以开始不再歧视同性恋。好的，谢谢。那是不是说，如果我们今天要填饱肚子啊，吃面包、吃面都可以呢？是。好的，那同样的道理，今天教育讲座行得通，为什么同性婚姻就行不通呢？一样的是对方还不是很明白关联性在哪里。好的，那请教你解释一下吧。所以今天代表吃面包、吃面都一样可以让这个同性婚姻得到都能够填饱肚子的时候，今天填饱肚子。对方对我没有在问问题哦。好的，今天教育可以，为什么同性婚姻就不能够？对不对？这一点的必然性完全没有交代。对方。所以人民歧视一样可以享有人权，所以他们享有人权，可是我的心还有问题。谢谢。谢谢反方1辩以及正方3辩。接下来呢，我们有请正方2辩讨论，时间为3分钟。谢谢主席，大家早上好。今天我方感到非常的悲哀，因为对方没有完全把问题放在了今天，因为许多人歧视同性恋，所以同性婚姻不应该被合法化。今天因为我们马来西亚是由大部分的回教徒组成，所以因为我们要有大部分的人的喜好，而牺牲掉了一小群人他们应该有的基本人权。今天我方要告诉大家，我们要提倡这个婚姻合法性。同性婚姻合法，并不是要强制大家去接受这个同性恋，而是我们要告诉大家，同性恋同样是人，同性恋应该要有的他们基本的人权。我们要大家全马来西亚人民尊重同性恋。今天我们看到抽烟同样也被禁止，赌
博同样也被禁止，不代表我们就要大家去接受抽烟和赌博这个恶习。所以今天我们看到对方没有犯下这几点错误是，对方没有实在太死板、太古板了。而今天对方没有再来提到他的方案，他所提到这个土地法及权利法可以解决同性恋被歧视的问题。而今天我方要向大家要告诉大家是，今天我们同性婚姻合法化的这个合法化过后，同样也可以这个解决这个问题。而对方的这个法案也可以解决问题的时候，为什么您的可取而我的不可取？为什么今天你能够站在这里，而我就不能够站在这里呢？在今天对方没有告诉我们教育可以解决这个问题，而我方今天同样，当然今天我们不是要1天2天就把这个同性婚姻合法化，我们告诉大家是同性婚姻合法化同样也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今天要大家接受可能很难，可是我们也可以通过教育，我们可以告诉大家。我们也可以告诉大家，不要再歧视这个同性恋，而再来慢慢的把这个同性婚姻合法化。今天我们要面对这个问题的严重性的时候，是今天同性恋他们已经被沦落到一个没有被社会赋予这个共同的权利的时候，我们究竟应不应该给他们一个基本的人权？而今天我们看到，同性恋和异性恋他们生活在同一片蓝天之下，同性恋就只因为我们的性取向不同，所以他们不能够享有同等的权利、同等的待遇。他们一对同性恋，他们就算感情再多么深厚，他们的情深厚的多么的如钻石一样坚固，却不能够受到这个法律的认同。今天若其中一方死去，他另一方却不能够得到一定的保障和这个福利，为什么呢？就因为法律不认同其中一方为合理的伴侣。即使今天死亡的一方给了另一方留下了这个遗嘱的时候，这一方因为我们不是他的合法的大伴侣，而他们也可能呢不被承认继承他的遗产。可是，一旦同性恋婚姻没有被合法化的一天，甚至他的伴侣根本就不能够去参加他的葬礼。一路走来的幸福快乐，因为没有一张白纸黑字的这个法律的认同，所以我们显得不完整。这根本就是活生生的抢劫和过切了这个同性恋的基本权利。同性恋没有选择不做同性恋的权利，可是他们却没有选择去结婚的自由。今天在异性恋当道的时代，我们应该建立一个更公平、更大爱、更自由的社会。谢谢。那么现在呢，我们有请反招商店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谢谢主席，大家好，对方辩友你好。请问对方辩友刚才是不是告诉我们，今天同性恋里面的感情呢，如钻石一般的坚厚呢？有这个。但是为什么今天钻石一般坚厚过不了一纸婚约？因为没有得到合法化。没有得到合法化，既然没有得到合法化，就是我们不歧视他的原因吗？地方请正面解释。对方没有，今天我们不歧视他的问题是是因个人的价值，因为我们可能有人认同，可是也有人不认同，所以我们今天就算合法化之后，既然也有人不认同的时候，所以我们不应该把这个归纳于今天。谢谢对方告诉我的答案，他告诉我是个人观点的问题。所以对方请告诉我，今天英国119人因为同性恋而产生抗议的时候呢，对方告诉我是同性恋反对人占大比例还是小比例呢？就算今天他占大比例也好，也不代表今天同性恋合法化之后，也有人就代表我们去有更多的人去。谢谢对方。所以呢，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判断的是其需要性，我们判断的是今天到底多少人是需要同性婚姻被合法化的。请问一下对方，今天马来西亚到底有多少%的人是同性恋的呢？对方没有这个数据，大概是在所以对方告诉我大概，对方就是提不出一个数据，所以对方今天举证是有举证责任，而他却提不出数据。很好，再请问一下对方，到底有多少个人在马来西亚是支持同性婚姻被合法化的？对方没有，就算他们今天是小族群的部分，我们也不应该对这个谢谢对方。所以我们看不到马来西亚有同性婚姻的协会，也没有看到马来西亚有同性恋的类似反驳这种问题，所以对方没有办法解释到这一点。所以就不应该被合法化。请问一下对方，今天一个政策是不是越多人受惠越好？越多人受益好，但我们也不应该忽略了对大部分人的基本权利。小部分人的基本权利，所以我们不会忽略，所以我们提倡
提高我们的接受度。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是不是能达到地方所说的呢？所以地方辩友是认为要因为大部分人的喜好而忽略了利益而牺牲小部分人的基本权利吗？谢谢。所以说在这样的情况下，对方开始混淆概念，他告诉我们说，其实。对方不断的在混淆概念，其实同性为是不应该被合法化的。谢谢正方2辩和反方3辩。那接下来我们有请反方2辩讨论，时间每3分钟。谢谢主席，大家好。其实中间最大的错误就是不看需跟节损，它不看需要性，不看根属性，更没有针对性的解决问题。其实我方刚刚问对方，到底同性恋在马来西亚占了多少%的比例，对方没有告诉我大概，也提不出实际的数据来。因此，我方觉得一个政策越多人受惠是越好的。因此，我们看到同性婚姻要不要合法化，就要看其需要性。到底马来西亚多少人受惠？到底马来西亚多少人反对？多少人赞成？待会请对方解释一下。再来，我们看到了对方没有提出其解决问题的根源性。我们看到根源性就是在于对方一直不看他们同性恋被歧视的痛苦。当我们看到同性恋在不管在哪里都会被人家当成是异样，都会被人家当成是不正常的时候，其实警方一开稿告诉我们，他已经不是一个病态。但是在座的各位，还是外面的大众，到底有多少人知道他们不是病态？还是到底有多少人知道他们已经可以有基本的权利，可以享有基本的人权？对方没有解释到这一点，就告诉我们，不管有没有人歧视，都应该合法化，就只是为了婚姻上的保障，就只是为了法律上的保障。可是我们看到，同样的土地法、民事法都可以针对性的通过，就是法律来让他们通过协议跟合约来约束及保障利益。所以，对方一开始的这整个论点呢，都是不能够成立的，因为对方从头到尾没有提出一个必然性，告诉我们说，同性婚姻他们被合法化之后，大众就一定会接受，大众就必定不会歧视。今天他口口声声告诉我们，同性恋很可怜，同性恋没有被接受，同性恋不能够享有跟一般人一样的权益。可是看到了吗？同性恋他们被歧视、被侮辱，到底是因为同性婚姻没有被合法化，还是人民的思想还是保守，还是因为我们的国家是以回教作为国教的？因此，我们看到在宗教隔膜的情况之下，在我们不断的在歧视同性的情况下，根属性没有解决到，对方也提不出实际的解决方案来解决这个歧视的问题。其实我们看到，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我们要做的是改变同性恋的命运，我们要让他们可以摆脱大众异样的眼光及他们被歧视的痛苦啊。所以，我们应该针对性的解决方法，也就是通过教育、通过媒介、通过讲座方式来告诉大家，其实同性恋他们已经不是一个病态，其实他们是可以有一样的权益，可以让他们同样的活得很自在，活得很快乐。所以，我方坚决认为，其实我们不应该让大众歧视同性恋，我们应该解决歧视的问题，让同性恋获得跟我们一样的权益，让同性恋活得更快乐，活得像一般人一样啊！谢谢。有请反方2辩辩护。对不起，好，现在正方1辩呢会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好，谢谢主席。想请问对方辩友，今天在我国抽烟是不是一种罪呢？对方辩友你好，马上两位向我请来了。谢谢对方辩友，好，期待听你的意见，大家接受点问题。今天在我国抽烟是不是一种罪呢？是我们看到抽烟的行为，您只是回答我是还是不是不良的行为。是不是没有罪？今天抽烟在我国是还是不是？是没有罪，可是还是没有罪嘛？抽烟的人。对，就是因为还有人不喜欢。那是不是说今天就算抽烟合法化了，还是有人不喜欢？所以我们不应该合法化抽烟的。对啊，没有。所以今天我们看到同样的类比，同性婚姻还是没有被大众对啊，所以今天当抽烟不能够被大众接受，它还是被合法化的时候，为什么同性婚姻不可以呢？请对方辩友来可以交代。再来请问对方辩友好了，今天这是上一个违和的事情了哈。再来请问对方辩友，今天对方辩友
是不是说今天同性恋仍然可以拥有土地法和民事法的这个权利呢？我们看到很重要可以让是不是呢？是不是嘛？但是上一个回合了，我发言做总结了哈。这方面有请你回答我这个问题好吗？就先回答我这个问题嘛。可是一个问题没有解决，怎么样解下这个问题？其实昨天没有解决，怎么样让大众接受嘛？那他解释啊。对方没有你欺负我，我在问你问题，你一直逼我回答你问题干嘛了？今天对方没有请你回答我，今天对方没有是不是说今天同性恋仍然可以拥有土地法和民事法呢？是不是？是。是哦。那对方没有知不知道今天只有在夫妻关系被认同之后，才能够受到医疗保障和遗产的保障呢？可以慢慢讲嘛，我不大了解。就是对方没有，好，我帮解释哈。对方没有今天知不知道，只有在法律认同是夫妻关系过后，才能够得到医疗保障和遗产的保障呢？是他的土地法跟所以对方没有知不知道的，所以对方没有今天遗产和医疗法，并不代表土地法和民事法。今天土地法和民事法是个人的权利问题，而不是夫妻关系的问题。所以对方没有今天当同性婚姻没有被合法化的时候，所以遗产权还有医疗权并没有受到保障。谢谢对方没有解释的机会，也没有回答的机会。谢谢双方辩友，接下来我们有请正方三辩讨论，时间为3分钟。好的，再次向大家问好。首先呢，对方没有逼我方交代须根结笋。第一点，需要性，同性恋之间的真爱是需要同性婚姻的合法化来证明他们是夫妻。他们的需要性就体现在于我们这个社会提倡要的是白纸黑字，没有法律局规定的那张婚姻之约，他们就不是正式夫妻。不是正式夫妻，很多的社会福利就不能享有，这就是需要性的体现。第二点，根除性。对方没有一直逼我方，告诉我方说今天同性婚姻合法化了，也不能根除被歧视的问题。我想请教在座的各位，是不是被歧视的人就没有人权呢？对方没有的主辩告诉我，他们需要人权。我们今天根除的问题，并不是受歧视的问题，而是赋予同性恋人权的问题，这才是我们双方需要讨论的根除性，而不是对方一味的在扣我方帽子说我们交不出这个被根除的几率。再来，他被我告诉我说须根结笋解决性。今天只要一纸婚约，他们两个人之间得到了法律的保障之后，他们至少在很多的形式上，在办理银行联名户口，在办理上市，甚至在办理医药服务上，都已经解决了他们面对的不必要问题。第四点，损益性，对方没有今天从头到尾都没有交代说，今天我方如果这个同性恋婚姻合法化了之后，对整个国家有什么影响？对方没有是为了今天云顶的这个赌场合法化的时候，也是有遭到反对的声浪，依然可以合法化。为什么同性恋婚姻在一样的道理，他们并没有犯错，一样遭到反对声浪的时候，为什么他们就不该被合法化？他们这种东西，这种同性恋婚姻合法化是互惠无害的。为什么大家没有在这个有利并对其他的人无害的情况底下，都不要认同我方说我们今天应该达到这个标准，我们应该让同性恋婚姻合法化呢？对方辩友今天非常大义凛然的说，今天他们没有歧视同性恋，只是说外面的人歧视同性恋，所以今天同性恋婚姻不应该合法化。其实对方辩友骨子里根本就没有想要认同同性恋的想法，根本就没有想要赋予同性恋人权。今天对方辩友一味打着有人歧视他们，对方辩友看到了吗？我们都看到了，就是因为有人歧视他们，我们更应该为他们伸张正义，更应该赋予他们人权，并不是一味的逼他们说你们今天要婚姻合法化不可以，因为有人歧视你们，你们想要婚姻合法化，你们就应该让所有人，全世界人都接受你们才可以合法化。这样的一个逻辑概念，试问了，它就是一味的在偷换概念而已。没有今天没有签证官的盖章，像形容夫妇一样，在法律面前都只是空谈的时候，对方没有他们又只这么忍心了，就拒绝他们呢？其实他们两人之间的甜酸苦辣之间的感情，为什么对方没有要这么一味的就因为他们爱上了异性，要剥夺他们爱人的权利？
缘分，让他们相识，让他们遇到了对的人，为什么他们要狠狠地把他们拒绝于婚姻殿堂之外呢？对方六，你这样做，同性恋婚姻的人权被摆在哪里呢？谢谢。我们有请正方3辩留部让反方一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谢谢大家好，你好。你好，请问对方，你知不知道？请问对方，如果我给你一笔钱，如果我给同性恋权益的话，好不好？你的意思是，如果我把权益给同性恋，好不好？把权益给同性恋，权利跟利益给同性恋，对方你应该说了，好不好？权利跟利益给同性恋，好不好？好啊，好啊。那请问，如果我给了他权益，你走在街上还是会给人家侮辱的话，怎么办？对方你的解释。这样没有，如果他又没有权益，又要被别人侮辱，不是更可怜吗？所以对方就是说满足一方面，另外一方面不用满足就可以了，是这样子。这样没有接我们讨论。对方你还没有正面的回答我的问题。我正在回答回答好。好的。所以他们今天说要双方互利嘛，可是我们今天看到双方互利，可是我看到我在回答这是我的咨询环节，对方没有。好的。可是我现在看到就是呢，即使我们给了他权利，还是没有办法确保走在街上不会给人家侮辱，不能确保同性恋不再受歧视，是不是这样呢？所以这样没有，因为有人歧视他们，你就剥夺他的权益，这样没有你这样。可是对方获得权益还是不能获得尊重，也不能避免不歧视，对不对？所以这样没有，今天是把同性恋摆在什么位置的呢？我发现你的解释很比如。这个我在回答问题，回答是不是应该比较多一点的？好的，那今天他回答，好的，那今天要这个权益的时候，这样没有他被他又要被歧视，又得到权益，两者都得不到，这样对方的回答，对方从头到尾就告诉我说，权益跟尊重这2方面只需要满足权益，尊重不需要满足同性恋权益。那个我们没有说，再请问对方，尊重不需要满足。对方继续跟上我们的脚步。再请问对方是不是说同性婚姻合法化可以避免人民歧视？我没有这么说过。你是不是说可以改善人民歧视问题？人民可以开始慢慢接受同性恋？我并没有这么说过。可是我刚才听到那边就有说，他没有在跟我发帽子。对方这样，如果你就抚摸自己良心回答，如果同性婚姻合法化，是不是可以避免歧视同性恋问题再次产生？并不会避免，所以对方就说了，谢谢。谢谢双方辩友。最后呢，我们有请反方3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谢谢主席，大家好。今天对方辩友呢，从一开始，从正方的2辩开始呢，就不断的在为我方扣帽子。他不断的告诉我们说，因为我们歧视的问题，所以我们绝对不认同对方所说的种种问题例子。但是我们看得到的是什么？是因为我们即使合法化了，都没有办法真正解决歧视的问题，所以我们才觉得我们没有这个需要性去合法化。然而对方3辩刚才却告诉我们说，我们没有提到出损利比的问题。然后我们在主辩稿的时候就已经开始提到了，今天损利比会导致到，因为我们今天国家的婚姻法本身就是有偏袒女方的权益，但是对方要告诉我要把同性婚姻偏进去婚姻法里面，我们到底是要偏袒男生还是要偏袒女生？这一点我们还是有待讨论的。然后对方又告诉我们说呢，今天我们没有办法保障今天同性恋的利益和权益。但是我们看得到的是什么？今天我们很有诚意，我们跟对方情比金坚，所以我们今天可以透过不用那一纸文书，我们可以透过合约，透过民事法，透过我们今天所谓的种种合约因素这些东西，透过法律程序，也可以让他们有保障权益的功用。在这样子的情况下，同性恋的权益是不是能受到保障了？今天还能受到保障的时候呢，是不是说今天合法化也没有必要再产生了呢？今天呢，马来西亚是一个没有很多同性恋的国家，然而对方刚才在反问环节的时候，却也提不出一个所以然的数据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对方很明显也看得到，因为马来西亚根本没有很多同性恋，也没有很多人认同同性婚姻，在这样的情况，需要性其实是不存在的。然后呢，跟对方告诉我说，很多问题都是因为歧视问题，因为今天回教法律
因为回教法律呢，它只是因为我们国家是回教为国教的国家，然后我们只需要针对不是回教的人来修改这项法律，来让这项法律备受承认。但是对方却没有想到这一点的是，要是今天回教徒也是同性恋怎么办呢？今天对方告诉我，他立法只是立法，不是回教徒，那对方是不是以偏概全？是不是也剥夺了今天回教徒的人权呢？所以真正剥夺人权的到底是对方辩友，还是我们，还是有待讨论的。今天人权我们必须维护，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更全面性的去解决这项问题。要解决这项问题，就必须要让更多的人去接受同性恋。要接受同性恋，就必须要教育媒介来通过这些东西来让他们个个更加认同。在这样的情况下，歧视问题才不会发生。这样的情况下，对方再来跟我谈合法化也还不迟。然后呢，对方告诉我今天宗教的问题呢？今天宗教，我们不是说不要让同性婚姻合法化，就是剥夺人权。然而，今天宗教的隔膜存在这的时候，我们该如何突破这个隔膜？我们只能退一步，我们承认同性恋，我们让同性恋跟大家普及化，我们跟同性恋让大家跟他们一起享有普通的权益，因为我们很有诚意的要同性恋在一起，所以大家同性恋才是真正在一起，所以同性婚姻不应该被合法化。谢谢。反方三辩有部，让正方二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大家好，第二辩好。你好，大家好。那首先我也想再请教对方今天马来西亚有多少人是同性恋呢？马来西亚很少人是同性恋，对方辩友是很少。对吧？那因为我们没有看到报道。对方辩友今天有多少人认同同性恋？因为没有。因为没有对方辩友，所以今天没有人认可同性恋，对同性恋就不应该被合法化。因为我们没有看到今天有类似抗议的情况存在，所以再次请教对方辩友，今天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今天人是不是生而平等？对，今天人生而平等，为什么今天因为性取向不同，所以同性婚姻不应该被合法化？所以我们没有说不应该被不是没有说不尊重人权，我们没有说不尊重人权，所以我们应该通过教育让他们更加能接受。所以对方辩友，你认为今天给他们一个合法化，就是等于就是等于他们就是等同于今天我们要不尊重他们的人权吗？因为今天合法化也不能解决问题，所以不是解决人权不解决人权的问题，而是根本没有办法解决问题。所以你认不认同今天合法化过后，人权有没有被解决到？没有，因为今天合法化过后还是没有被我们认同同性恋其实是应该存在的。那么请教了今天人权的问题究竟是人们对我的这个看待的问题，还是我今天我自己得到权益的问题？对吧？但是你自己得到权益的时候，得到出去的时候，所以你受到人家指责，这个叫没有得到权益，备受歧视。好的，所以对方没有今天自打嘴巴，今天我这个合法化后我得到权益，没有自打嘴巴，对方没有的确自打嘴巴，我得到权益就是我有到人权，而我得到人权是应该人人生而平等，所以同性恋合法。所以生而平等，所以我们应该不要歧视，所以我们应该先提高接受度，这个才是真正的解决方案。对方没有这点我也认同，今天所以认同，谢谢对方辩友你的认同，谢谢。今天对方没有这个同性婚姻合法化，同样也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这个过程。再来，对方真的不循序渐进，因为知道对方辩友不能跨越。对方辩友，今天我们权利这个分属这个权利这个人人这个再请对方辩友再请教，今天我们要解决这个同性恋他们基本人权的问题，我们应该要是考量到他得到权利，还是要考量到他今天要维护他的人权，所以要得到权利，所以我们应该先提高接受度。